Hello， 同学们好，我是大斌老师啊。我们这堂课给大家讲一下我们音效的添加与应用。那么什么是音效啊？音效呢是由我们的声音所制造的一些效果。好，是音效师呢利用一些现场的一些声音和道具呢来创造一些适合一些某个场景的一些声音。那么这些音效可以干嘛呢？可以营造一些氛围可以制作一些声音的一些质感。所以呢这个音效有的时候用好之后呢，对我们的视频来说非常有效果的。好，那么今天呢，咱们给大家分享两个方向，一个呢是我们抖音自带的一些音效，一个呢是我们第三方一个 APP 的一个音效效果通过这里两个方向，我给大家好好的介绍一下音效该怎么使用的。好，咱们呢首先打开我们的剪映，好，打开剪映之后。好，比如我们正常情况下点击开始创作，我们呢去导入一段视频把段视频给它点击添加。好，这个时候呢咱们就是一个空白的一段视频。那么这个时候咱们去添加音效。那么添加音效通过两种形式可以添加。第一个呢是点击这里呢下面有个音效两个字或者呢直接来到我们的主菜单里面，下面有个音频，点击音频音频里面呢就会有音效两个字，来点击音效。好，这里呢有很多种音效的一些类型大致呢有19种。好，每一种音效里面都会有几十种各种各样的一些音效抖音呢已经给你分类好了，咱们呢在这里直接可以使用就可以了。好，比如咱们平时看到一些综艺性的音效，咱们听一听看什么效果。好，平时咱们是不是看到一些综艺性的会出现这么一个声音就是通过这里来的。好，包括呢咱们一些笑声，咱们听一听。哎呦我的妈！是不是？好，平时呢咱们是不是经常性刷到这种搞笑的一些视频呢，配上这样的音效？好，这些音效都是通过这里来的，咱们呢就可以直接在这里添加比如一些机械这些打字声，对吧？还有我们的拍照声音大斌老师呢，平时咱们比如说拍个人像这一块呢需要这个拍照声音，就是通过这里来的，就可以添加了。包括这里还有BGM 一些歌声，还有一些人声都会有这个选项。这个平时呢都是在这里，还有转场游戏，每个里面呢都会有很多都会有很多，比如警告声是吧？还有这里打斗声音美食声音美食声音，你看这个是不是？这个油炸声都会很多咱们点开就没有了。好，比如说咱们这个视频应该添加什么呢？这里当然后面还有很多声音都可以去找的。我们添加这个环境声。好，环境声里面有一个叫什么鸟叫、虫鸣，还有呢春天的鸟鸣。咱们比如点开这个春天鸟鸣。好，点开之后呢，这个声音呢非常应景适合呢我们这段视频。那么咱们呢就可以去添加使用。好，点击添加使用，点击好之后呢，来听一听是不是？那么这个时候呢，这个声音呢记住一定要给它对齐，前面开始，是不是特别有感觉特别有应景的感觉？好，那么这个时候呢就适合这样的一个音乐。好，那么这个音频有点多怎么办？咱们呢可以两手给它稍微放大一点放大一点，然后呢把我们的这个时间轴给它往后推再去点击这个视频条把这个时间轴给它吸附过来，再去点击我们这个音效条，然后呢点击我们分割，把音效这一部分呢后面不要的部分给它点选，然后呢给它点击删除。好，那么这个时候咱们呢是不是就刚刚好卡了这么长？这就是我们音效被我们拿到手。好，这就是我们的抖音自带的一些音效，包括悬疑这里还有交通生活科幻运动都会有。平时呢咱们需要的时候呢在这里可以添加。好，如果说在这里你还找不到适合你的音效的话，那么咱们呢可以有一个网站给大家讲一下。好，在手机里面就可以直接去使用，我给大家讲怎么使用的。好，在这里咱们先去点击打勾现在把这个音效先给它关掉先给它关掉，然后呢我们再去点击我们下面这里有个搜索网址的。好，咱们呢直接在这里搜索什么？一个叫爱给网
爱给网。好，咱们点击前往，点击前往。好，那么这个时候会出现这样的一个啊，看到没有？好，爱给网有个官方，好，咱们呢去点击这个官方给它打开。好，打开之后呢，咱们就来到这个页面。好，来到这个页面，比如说咱们搜索一个啊，全站搜索，直接去搜索就可以了。好，搜索一个啊鸟叫鸟鸣是吧？来，鸟叫鸟鸣。好，这个时候呢，来去点击这里有个放大镜，我们搜索一下。好，来搜索一下看看什么效果。好，这里呢会出现很多的一些声音，比如咱们点开这个声音听一听，是不是？好，那么这个呢会出现这么长的一个声音啊，都是关于鸟叫声音。当然了，这里有很多，我们都可以去选择，去找到一些适合自己要的一些3D 的一些声音。比如这里呢有个下载2个字，咱们呢去点击这个下载。好，点击下载，点击 MP3， 我们选择下载。好，这里呢会出现下载，是不是？好，咱们呢点击这个下载，点开。好，点开之后来，这里呢就是我们刚刚这个声音啊，刚刚声音，咱们听一下。好，就是刚刚的声音。好，咱们去点击这个一个箭头，去点开这个箭头。那么这里呢有个剪映，对吧？好，打开我们的剪映，打开，看到没有？将音频导入到剪映，我们给它点开。那么这个时候这一段音频呢就被我们导入到里面来了，咱们听一听看看效果，是不是刚刚那个声音呢就被我们导进来了？好，导进来之后呢，这个声音你看从哪里要，那么你就可以从哪里截啊。比如说我想听到这里开始，好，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呢就可以通过这里以时间轴为准，点击这个音效这个音频条，然后呢点击分割，把前面不要的部分呢给它删掉，后面一部分呢给它往前推给它对齐，那么这一段就是我们想要的，是不是？好，那么到尾部这一块如果多怎么办呢？还是一样，把我们这个时间轴给它往后拉，点击这个视频条，给它吸附过来，吸到尾部部分，点击我们音频条，点击分割，把后面的部分不要的给它点击删除。好，这个时候就完整的被我们取下了这一段鸟叫声音。当然了，如果说遇到一些不能下载的一些比如说我们点开这里。好，如果说咱们平时呢遇到一些不能下载，那么该怎么做？还有一个办法还有什么办法呢？咱们呢可以直接点击这边有一个录屏，去选择录屏把这个原声给它，把这个麦克风给它关掉，然后呢点击录屏。好，选择好之后呢，比如说我们就看中了这段声音，来点开听一听，来点开下载。好，那么这一段声音是不是在播放在播放的声音的同时呢，已经在录屏了，我们已经把这个声音呢给它录下来了，然后给它关掉。这个时候呢，咱们也可以使用这一段。好，怎么使用？来，这个时候呢，咱们需要干嘛？点开我们的剪映，打开，把这一段给它删掉。删掉之后呢，这里有一个看呢，我们从前面看这里呢是不是有个音频？点击音频，点击好音频之后，下面有个叫提取音乐，点击提取音乐，这个时候这一段就是我们刚刚录下的那一段，然后给它点选，仅导入视频的声音，来给它点选。好，那么这个时候把这个声音呢已经给它导进来了，导进来之后前面有一段是没有声音的，通过这里它开始有声音，咱们听听，是不是前面这一段都是没有声音的？那么咱们呢就把时间轴对准到这里，点击音频条，点击分割，把前面这一段不要的部分给它删掉，然后点着不要松，给它往前推，给它一直往前推，然后记住一定要给对齐。好，对齐好之后再听，是不是？好，那么这一段视频呢就被我们拿到手了，那么后面不要的部分来给它删掉。好，给它删掉，找到这一段就是我们刚刚下载刚刚录屏的这一段，也是可以这样使用的。好，那么今天呢咱们的音效这一块已经讲到这里了。好，同学们再见。